我今天不检查身体啊，然后呢，听二姨把她化验单就取回来了。我打开一看呢，猜怎么着？啊，二米怀孕了！啊啊！二米怀孕了！爷，大姐，你就别在这儿刺激我了，你没完了还？顺风，你咋还不信呢？我这化验单你自己看，你看是不是？你自己看呢？你看，哎呀妈呀，是吗？哎呀，看见了吗？你老婆。街坊邻居们，我怀孕了，师傅，给我欢呼吧！师傅啊，师傅，你要冷静，冷静啊，冷静！赶快把这个好消息告诉二米。好的，好的，快快快，赶快！二米粒儿，媳妇儿，媳妇儿。你有完没完了啊？有完没完了？怀孕了？你有病吧？我告诉你们，以后咱家有一个算一个，以后别叫二米粒了啊，就叫严姐弟，爱咋咋地。媳妇儿，你是一位伟大的母亲，你怀孕了？给我上一边去！哎，不是，你别走，你看看，你看看这是什么？呀呀呀！苍天哪！陈志芳，哎，扶着我！我扶着你，我扶着你。你把这张化验单啊，拿金块给我裱上，挂起来。啊，挂哪儿啊？小区门口。哎，把这事儿宣传出去，一定要让全小区的每一个人都知道，我二米粒怀孕了。哎，好，好，好，大姐，大姐夫，哎，替我们家二米粒高兴吧？高兴。好，以后你们两口子伺候他，就是2017年你们工作的重点。明白。哎，大姐，哎，不光把他的衣服洗干净，要消毒。好。大姐夫，哎，科学的膳食是你的任务。好，媳妇儿，你想吃什么？你尽管说。蒸羊羔，蒸熊掌，蒸鹿眼，烧花鸭。我明白了，大姐夫，哎，满汉全席，放心吧，站起来，站起来，媳妇儿，休息，聊上，哎哎，一定一定，站起来，啥事也别管了，放心吧，啊，有你大姐夫呢，站起来，媳妇儿，啊，站起来，哎，快站起来。不对呀，哎，二米粒怀孕，咱俩忙成这样是干啥呀？别说了，快干起来！哎呀，这么冷天，你脱成这样不冷啊？不冷，我现在还出着汗呢。你咋这么大劲头子你呀？可能是中药劲儿上来了。